酸菜和鱼是黄金搭档，鱼肉滑嫩，酸菜爽口，汤鲜味浓炒开胃。大家好，我是谁？家人们谁懂啊？这道酸菜黄花鱼煲太绝了，黄花鱼嫩到入口即化。 酸菜细鳗鱼汤鲜爽够味，汤汁浓白鲜香，拌米饭我能直接选2碗。做法超家常，新手也能轻松搞定。喜欢这口的赶紧跟着做。家人们看我买的小条黄花鱼，一条条个头小巧又新鲜。 肉质肯定特别嫩，用来做酸菜煲再合适不过。问了下价格也很划算，问揣块钱就能买1斤。这么实在的价格，能吃到鲜美的小黄花鱼，用来做菜真的太值啦！ 我们先把这1000条小黄花鱼子洗清洗干净，处理掉内脏和鱼鳞，洗得干干净净，吃着才放心。要是大家买不到这种小黄花鱼也没关系，完全可以用其他小条海鱼来替代，像小海鱼、小鲷鱼或者小带鱼都可以。 只要是个头小巧的海鱼，做出来的味道都不会差。把清洗干净的小黄花鱼取出来，平放在菜板上。接下来用刀在鱼的两面。 都轻轻打上几道花刀，不用太深，切成的就好。这样处理不仅能让鱼在煮的时候受热更均匀，还能让酸菜的鲜香味和汤汁的滋味顺着花刀充分渗进鱼肉里。等下吃起来每一口都会特别入味，香到停不下来。 准备一块新鲜生蒸，先切成薄薄的卷片，再把卷片改刀切成细细的卷丝。切上蔓越上嫩的小葱，用刀切成茎叶的小段，把切好的卷丝还切干，都放进装小黄花鱼的容器里，然后用手轻轻抓把。 把调料均匀糊涂抹在每一条鱼的表面和鱼肚子里，给鱼好好煎制一会儿。这里要注意，用切的时候可别加盐哦，因为后面要用到的酸菜本身就带有足够的鲜味，提前加盐的话容易过咸，影响整体口感。我们用的酸菜，我提前2个小时就泡上了，泡一泡是为了去掉酸菜里多余的养分和涩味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会更清爽，也不会因为太咸盖过鱼的鲜味。煲好后，把酸菜取出来，放在流水下翻横冲洗干净，把表面的杂质和残留的盐分都冲掉。这样处理好的酸菜，等下煮进鱼汤里才会鲜香又不腻。把冲洗干净的酸菜捞出来，双手轻轻攥住，慢慢挤干里面多余的水分。这样处理后，等下炒的时候不容易溅油，还能更好的激发酸菜本身的鲜香味道。挤干水分的酸菜放在菜板上，用刀切成大小均匀的小块就好。
不用切得太碎，不然煮的时候容易烂掉。稍微带点颗粒感，吃起来会更有嚼劲，也能更好的吸附鱼汤的鲜味，口感会更棒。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这道菜的料头特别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准备一块生姜和几瓣打碎就够了。把生姜洗净后切成薄薄的小片，大蒜剥皮后也切成荷叶片，差不多大小的薄片。切好日姜片和蒜尖不用加汽油，直接放进一个干净点盘子一堆油。准备一块新鲜蒜蓉和一颗红辣椒，鲜瓜蒜叶切成均匀的小豆，放着鱼切成大小适中的小块，把切好的酱料的不含周开，一起翻进煎青的看侧皮，再冲在鱼球开切体的五花肉，切下尖尖的碎后，切去藕骨泥还香，按五花肉切成大把的粥，不用切得太厚。也都能抽嫩的油漆，用着猪油来涮酸菜煮鱼，那样劲得高的小鱼根部，吃起来鱼喷有焦香，不肉筋掉，还能更好的激发酸菜本身的鲜香味道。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，咱们挑个碗就准备一个小碗，先加一小蒜油提鲜，再来小拌，老抽炒掉色，让成品颜色更有序。接着放一勺左右的茄油增香，撒上适量胡椒粉去腥味。最关键的是加一勺半黄豆浆，香味立马就出来了。然后倒入多一点清水，用筷子充分搅拌均了。鱼酥烧慢有节奏变化，一起轻且停顿复合。这里要注意，饭汁里别再加盐了，酸菜本身就有咸度，要是盐加的多了，整道菜会过咸，吃起来口感就差了。接下来就准备起锅了，先往锅里倒入少许食用，开中火慢慢加热，等油热到微微冒烟，能感觉到热气的时候，就把切好的五花肉片放进锅里，用揪子不停翻炒，让每片五花肉都均匀受热。鱼酥烧慢有节奏变化，一起轻且停顿复合，慢慢把里面的油脂吸出来，一直炒到肉片表面变得微微焦黄，看起来像所有人的样子就可以了。接着把准备好的菌笋片放进锅里，用橘子快速翻炒几下，直到炒出浓郁的菌笋香味。这时候，再把切好的酸菜倒进锅里，转中火继续翻炒2分钟左右，把酸菜里多余的水分稍微炒干。别看这道菜里鱼是主角，可酸菜这么好好炒一炒，等下吃起来会特别脆爽，带着独特的鲜香，一点不寡淡，反而能更好地衬托出鱼肉的鲜嫩，让整道钵的口感更有层次。鱼酥烧慢有节奏变化，语气轻且停顿符号，把炒香的酸菜和五花肉一起倒进砂锅里，用绳子轻轻整理平整，接着把之前腌制好的小黄花鱼一条一条整齐地摆放在酸菜上面，不要叠放太多，这样受热更轻柔。
然后把调好的丸子沿着砂锅边缘慢慢倒进去。开火煮到汤汁沸腾后，盖上锅盖，转成中火煸煮5分钟，让鱼肉充分吸收汤汁和酸菜的香味。语速稍慢，有节奏变化，语气亲切，停顿符号。时间到后，打开锅盖，把切好的蒜苗段和红椒块撒在上面，再盖上锅盖煮1分钟，让配菜的鲜香融入汤里。最后关火，揭开锅盖，一股浓郁的香味立马就飘了出来。语速稍慢，有节奏变化，语气亲切，停顿符号。这道鲜香开胃，汤汁能把2碗饭的酸菜黄花鱼煲就做好了。这道酸菜黄花鱼香味直接满屋飘，小黄花鱼吸饱了汤汁，嫩到筷子一夹就散。酸菜脆爽入味，每口都带着仙境。汤汁浓白鲜香，把米饭我能连选2碗。做法一点不复杂，新手也能轻松搞定。喜欢这口咸的朋友们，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保证你吃1次就爱上，下次还想做。好了，别忘了点赞关注啊，你们的每一条留言我都会看。愿快乐常伴，小友会更新更多美食和生活妙招，下期不见不散。